好了，阿宝，我只能说他今天就是很端庄，就这样。可是我就是说，哇，小 S 怎么穿得像庙啊？怎么像金钟奖啊？怎么那么有气势啊？一代女皇啊！就是你们可以写很多东西。那阿宝就是说，哦，黄色的洋装。第一，只差一分呢，差一分就输给交通。那谁没投我？你可以调查得出来吗？说实在的，就是我真的心里会想说，会不会听到我的名字？因为我妈坐在楼上，然后我想说，如果是我的话，我就可以说妈，我得奖了。然后结果他们就说是娇娇跟露露。讲真的，我内心真的有一点点失望。可是我觉得还是要有风度，因为毕竟娇娇，你看她在连颁奖人她都可以讲话妙语如珠，然后露露也是。对呀，人很好，人缘很好，然后对，我觉得他一直走过来，就是给他一个奖也 OK， 就是也合理，所以明天就想要去找大 S， 因为他毕竟也是西地想聊的制作人，想要去他们家跟姐姐还有姐夫就是拥抱 I didn't get a you know award， 就是希望就是可以从他那边获得一些安慰。其实我这次穿着的服装，我并没有要争取什么红毯第一美，因为我觉得那已经不是用美可以来形容了。那是怎么讲呢？我的服饰就是很尖，除了第一尖，还有别的吗？你不觉得我整个人就是一个艺术品吗？好像一幅画在行走。然后也有人说我本身就是一座金钟奖，然后也有人说我是庙宇，什么什么什么都有的。所以我觉得至少在红毯上面获得了很大的那个话题，所以是不是第一美我已经不 care 了。对，评审说就是你要输阿宝，没有看到输阿宝。对，阿宝又没有跟我们一起入围。哦，你说服装啊？谁呀？你再问我，可能真面目会露出来哦。赶快口罩再拉高一点。你说评审说曾宝仪是红毯第一美，我没有看到这个哎，我看到的是我是红毯第一美啊。你是啊，你是啊，你是看你是看什么东西啊？好了，阿宝，我只能说他今天就是很端庄，就这样。可是我就是说，哇，小 S 怎么穿得像庙啊？怎么像金钟奖啊？怎么那么有气势啊？一代女皇啊！就是你们可以写很多东西。那阿宝就是说，哦，黄色的洋装。第一。